期收看11点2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4块2毛钱呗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微信收看4点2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我也2、3块钱一个，那就来俩，来俩呀，来俩。哎，2个5块2。微信收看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这没电了吧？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那对，这个搁哪儿呢？这个大的呀？这儿呢。啊，搁那顶上呢。这儿坠着能行吗？没搁上去呀。来哪个？这回有电了是吧？收看7点2元。是不是有声了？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这豆浆是热的吗？可以给你现灌。啊，你给我来杯热的呗。行。哎，谢谢啊。没事。但是好。我给这5毛给你扔里头了。姐，这玩意儿搁这里了啊，搁这儿了。一块。这儿看。这炮弹。微信收看3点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微信收看3元。那5毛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来一块。这2块哪块都行。2张9块。来哪个哪块都行，那边那块都行，别的都行。5块1的。啊。 微信收看3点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这都是零的，你应该更好。没事，大叔。你是查完呢还是没查呢？我查完你再查查。要付钱的，要付钱的。嗯，来1杯是吧？收好了啊，这是5毛。3块是不是？啊，是。1块啊。1块5。你就2块啊。